总觉得他们痛痒的歌唱，就是他所有的音都是在钢琴两个键的缝里边。啥意思？就是你知道，你总觉得他那个音好像不是特别准，但是好像就没跑。所以看他那个再见杰克那四个字儿，我觉得谁唱都唱不出来他那个劲儿，那个感觉，音准，我就不知道说不上来。音色的原因吧，我觉得有可能。日前在节目《恰同学少年》中，刘昊然点评痛仰乐队，表示他们唱歌所有的音像是在钢琴的两个键之间，但是又好像没跑。这一点评引来了痛仰乐队的关注。4月22日凌晨，他们调皮回复道：“其实唱的最满意的是《过海》，点评一下呗。”随后，刘昊然关注了痛仰乐队，并撒娇回复道：“哥，抢不到现场票，这一波梦幻灵动太好玩了。”喜欢就订阅呗。